破阵子，李煜。四十年来家国，三千里地山河，凤阁龙楼连霄汉，玉树琼枝作烟萝，几曾识干戈，一旦归为尘虏，沈腰攀鬓消磨，最是仓皇辞庙日，教坊游奏别离歌，垂泪对宫娥。译文：南唐开国已有四十年历史，幅员辽阔，山河壮丽，宫殿高大雄伟，与天际相接，宫园内珍贵的草木茂盛，鲜花遍地，藤萝缠满，何时经历过刀枪剑戟战火烽烟呢？自从做了俘虏，心中忧思难解，已是憔悴消瘦，两鬓斑白，记忆最深的是慌张的辞别宗庙的时候，乐队还在演奏着别离的悲歌，这种生离死别的情形令我悲伤欲绝，只能面对宫女们垂泪。注释：破阵子，词牌名。四十年，南唐自建国至李煜作此词为三十八年，此处四十年为概述。凤阁，别作凤阙。凤阁龙楼指帝王能够居所。霄汉，天河。玉树琼枝，别作琼枝玉树，形容树的美好。烟萝，形容树枝叶繁茂，如同笼罩着雾气。史干戈，经历战争。史，别作冠。干戈，武器，此处指代战争。沈腰攀鬓，神指沈约，后用沈腰指代人日渐消瘦。攀，指攀越，后以攀鬓指代中年白发。祠庙，祠，离开。庙，宗庙，古代帝王供奉祖先牌位的地方。游奏，别作独奏。垂泪，别作会泪。